迅速移动脚步，球来就打。利用早自习及课后时间练习，从体能及心理训练到战术套用等，有效提升队员技术能力，并增进团队合作。这群喜爱羽球运动的学生们，在县内及全国的赛程中屡屡获得杰出表现。全中运、国中杯都有。很开心可以去比赛啊，像很多手法我也没有看过，然后可以去到比赛那个场地的时候，可以看那个对手或者是别人在打的时候讲预备动作或者是讲打球。在南投地检署的经费补助下，北向国中开办社区生活营，起初以多元课程为主轴，因应学生喜好，逐渐以羽球为体育推展重点项目，希望培养强健体魄，提高学生学习信心，让他多参加一些县内县外的一些比赛，全国性的比赛，然后从比赛当中获得的成就，获得的肯定，然后在学校回来的时候，载誉荣归的时候受到表扬，那种感受让他有成就感，那成就感当中他就会肯定自我，这个信心来自于说因为他有一个成就，然后接着他想要在其他方面能够触类旁通，甚至想要更好的表现。有感于社经背景不利的学生，相对学习机会也容易遭剥夺，校方不遗余力推展羽球运动，议员许阿干是相当肯定，并期望借此发掘学生自我兴趣，打造优质衔接升学管道。国中如果一毕业，其他的高中有在发展羽球的学校，一定要马上就把这些学生接过去继续的栽培，那这样的话以后有好成绩，他要升大学也是绝对没有问题的，所以我们继续来支持，我也个人我也非常的支持羽球在我们的北山国中发光发热。受少子化的影响，队员人数逐年减少，但校方积极打造多元升学管道，同时也让学生发展自我的志向。副议长潘一全期许羽球队能够延续，成为该校最具特色的传承。民意新闻洪义伦国信采访报道。